空军呼吁已进入中国军机活动空域，危及飞行安全，表明你的国籍、身份和飞行目的。This is China Air Force. Attention. You are not flying in our operation airspace, which may jeopardize our air safety. 大家好啊，那么周二上午八点啊。那么解放军的军机呢，在台湾的空域啊驱离了一架美国军机啊，这是台湾媒体啊周二最新的报道。上午呢，解放军军机两度进入台湾西南空域，在八点左右啊驱离了同时出现在台湾相关区域内的美国军机啊，但是相关的美军军机型号没有公布。那可以看到啊，解放军战机和美国战机同时出现在台湾的西南空域，而且解放军战机驱离美军军机，啊，这个非常罕见啊。台湾方面也公布了这个广播驱离的记录啊，解放军军机上午8点24分啊和10点40分两次进入台湾西南空域，高度是7300米。台空军的广播驱离啊，内容也公布了啊，给大家读一下。位于台湾西南空域高度7300米的大陆军机注意，你已进入我空域，影响我飞行安全，请立即回转脱离。台湾媒体公布的啊。8点24分啊 ,10 点40分两次进入台湾西南空域，两次驱离在这个空域内的美军战机。那昨天呢，美军的 RC-135 侦察机啊又现身东海啊，还是在青岛附近的这海域啊，对中国进行了长达6个小时的这种侦察。美军的侦察机连续3天啊在青岛外海进行抵近侦察。6号的时候，一架 RC-135S 眼镜蛇啊侦察机呢飞抵黄海空域抵近侦察。这架侦察机呢是从加守纳机场起飞，穿过东海防空识别区啊，直闯青岛外海以南的黄海海域啊，对中国进行抵近侦察。大家知道啊，前两天的抵近侦察呢分别是30海里，两次都是30海里啊，55.56公里啊，距离中国的领海极限。昨天啊6号更进一步，距离只有26海里，48.15公里，越来越贴近中国，再破纪录啊。而且是连续3天高强度侦察。再加上今天啊，解放军在台湾的这个西南空域啊驱离美国军机，我觉得驱离这架军机应该就是这个 RC-135 啊，很可能就是这个 RC-135 啊。那也就是说，这个 RC-135 对中国相关的军事演习、相关的军事行动有一种贴近抵近侦察，解放军出动战机驱离。大家可以看，现在台海非常紧张啊，你现在从美军和解放军的这种对峙状态可以看到，台海上空实际上现在就是在进行了一场电子战，我觉得就是在进行一场电子战，美军进行电子侦察，解放军进行反制，而且解放军出动战机进行驱离。那解放军东部战区呢也进行了回应啊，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张春辉啊，他曾经表示，台湾及其附属岛屿啊是中国领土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中国军队战备巡航完全正当合法，是针对当前台海安全形势和维护国家主权需要采取的必要行动。张春辉强调，战区部队有决心有能力挫败一切台独分裂活动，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和领土完整，坚决维护台海地区和平稳定。那么现在台海上空啊，这个解放军战机和美国军机啊同时出现，和我之前的说法是一致的啊，就是美国逐渐要打台湾牌啊，美国逐渐在台海、在南海要发挥它影响力，而且呢，我觉得美国会更加激进。这回不是碰触你底线，甚至要越过你的底线。中国的应对呢，我之前也说过，唯一的应对方法
只能是武统，那打出武统牌来应对美国的台湾牌，就是强化军事训练，强化解放军夺岛能力。道理很简单啊，美国现在打出台湾牌，目的就是碰触你的底线，就试探你的底线，而最终的目的是造成台海地区出现动荡。你这个时候如果一味的退让啊，一味的释放错误信号，反而让这个地区很容易出现一个地缘政治的变化，出现一个地缘。那中国打出武统牌以后啊，美国呢，他这个就会犹豫啊，因为他会思考自己一旦打出台湾牌以后，会不会永远的失去台湾这张牌，他就不敢轻易打这张牌。但是他如果打出这张牌，中国也有准备了啊，武力统一台湾嘛，啊，军事上、政治上、民心都准备好了。所以我说武统这张牌才是应对美国台湾牌最有效手段，而且我也是一直在说武统这个事儿，因为我看懂里边的逻辑了啊，我是3年前就开始讲武统了，你看的啊，这一幕一幕走到现在又印证了我之前说的，美国就是在打台湾牌，而台湾牌最有效的手段就是武统牌。所以现在我希望台湾人啊，看我节目台湾人，你们也要看懂啊，大陆为什么在现在这个时候进行演习，现在这个时候警告美国，警告台独，并不是针对台湾人民啊，针对的主要就是美国还有背后的啊这个台独这些人。台湾有一群台独啊，现在就是有一种幻想啊，幻想美国会保护台湾，我们是美国的这个一个省，美国的一个州，美国人可以为我们死啊，这些台独都在幻想啊，你看看现在阿富汗就知道了。其实中国进行军事演习驱离美国，目的上台湾人明白，让明白，让你台湾人明白，首先一点，你不要有这个幻想，美国是为美国利益服务的，台湾也只是美国利益棋盘上的一个棋子，先让你清醒一下啊！台湾，我觉得台湾人是有清醒的，有清醒台湾人的，那不要轻易的改变现状啊！记住了，台湾，你不要轻易的改变现状，改变现状很可能对你台湾不利的，也警告台独，不要跟着美国一起走。我觉得现在中国不断的释放强硬信号，也就是这个目的。那随着这个美国撤离了阿富汗，撤离了中东啊，那未来台海呢会逐渐成为一个热点啊，所以以后大家会逐渐看到啊，解放军和美国啊，美军在台海地区、南海地区啊，上演更多的这种对峙的这种场面，所以大家有准备啊。另外呢，日本啊，新的政府上来以后，也逐渐的会配合美国。在台海、在南海也会针对中国进行一些挑衅，所以大家要有心理准备啊。